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Cindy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来的话呢，我的频道主要是在做30分钟白噪音陪伴。那这30分钟呢，我会看书。你如果想要工作、念书，或者是只是想要发呆的话，我陪你。我今天现在在外面的咖啡店，待会就会把这个麦克风收音关掉，就会是纯的白噪音。30分钟，计时开始。
这边想要分享我看到的一句话，在《被讨厌的勇气》里面，那些折磨我们的自卑感，并不是客观的事实，而是主观的解释。所以，如果你在你的人生中觉得有一些感到自卑的地方，那都只是你自己和别人比较出来的内心的主观解释，并不是客观的事实。你的身边人、爱你的人，并不会这样子觉得，都只是你自己觉得而已。跟大家分享。
命令上
这边再分享一句我觉得蛮有道理的话。阿德勒的心理学，他提到说，健全的自卑感并不是和别人比较而产生的，是跟理想中的自己比较后的结果。我觉得我们活在现在这个世界上，很容易会跟他人做比较，但你跟别人比，永远都比不完。我想这应该也是很多人都知道的道理。所以我觉得要不跟别人比有困难，但是我觉得跟自己比是最难的。如果你能够赢过昨天的自己，甚至是今天早上的自己，或者是5分钟前的自己，那你就是在进步，这样子已经很好了。
今天的30分钟陪伴时间就到这边喽，那我们下次见。